逐当的228和平纪念日，台中拢会办以转型正义做主题的自由路上艺术节。今年因为国家人权馆的补助款，互立法院冻结体检，4月7言论自由日的大型音乐节已经宣布要取消了。 今年第228和平纪念日前后，各地关注转型正义甲人权的民间团体，也是博物馆拢会办相关的活动。亲像台中自2019年到今，由民间团体举办已经第7年的自由路上艺术节。今年因为国家人权博物馆有宣布立法院冻结体检，所以民团申请未到经费补助，宣布音乐节也有其他部分要取消。那这个大型的活动就是为了纪念郑南榕先生。 为咱台湾争取100%的言论自由，毋过今年就因为安尼无法度办啊。民团表示，因为政府的补助占1/3的经费，相关的活动各部将会缩减，但是要是会透过讲座和展览等等的方式继续进行。另外，128国家纪念馆最近嘛当地办相关的活动，要透过多元的行动促进社会和解甲转型正义。不过，纪念馆表示，因的预算主要来自内政部，今年防冻结和体检的预算超过1半。那场馆经营，亲像校园 推广和国际交流等等嘛，受到真大影响。长期以来对人权的关注，这个团体其实应该是一个 partner 的关系嘛。政府嘛需要有人在地方上、在地上替人权做一下拍拼。伊若个同山30%，是咪等于是讲什么代志拢免做啊？国家人权博物馆表示，伫咧帮助民间团体的部分，有30万已经防体检，另外有300万要搁防冻结，造成民间团体来申请经费，目前也无法度核准。 山跟洞的话，那我们所余的钱所可以自用的预算是192万。那我们看看今年团体他来申请的总共有68个案子，他们申请的总预算大概差不多就有2000多万，所以我们 基于这个状况，我们就目前我还没有办法来审他们的案子。国家人权馆表示，针对目前互立法院冻结的补助款预算，当地积极处理，争取解除冻结，希望和各地转型正义相关活动，也是艺术表演通顺利进行。记者卢尚如、郑俊尧台北报道。